奇怪的事情似乎每天都在发生。明明坐在汽车后的男人，却在透过玻璃的瞬间凭空消失。马路上的大树乍一看似乎十分正常，可仔细看却发现它竟在自行移动。2022年，一男子声称自己在海边游玩时，竟离奇般拍到某种传说生物。随着相机的快速聚焦，只见理应空无一物的大海表面，此时竟猛地出现了一头神似人鱼的尸体。届时他正以一种极为诡异的运动姿态往前游去，而在夕阳的照射下，他的身影也显得越发明显。只见他浑身漆黑，好似同时拥有着鱼类的尾巴以及人类的头骨，而当其跃出水面的瞬间，更是与传说中的人鱼很是相似。但可惜的是，没等看到更多细节，视频便草草结束了。在美国的一处公园，男子声称自己发现一只失停的猫，出于某种未知原因，他似乎陷入了一种明智状态，而一旁汹涌流水的水龙头则显得与他格格不入。似乎是由于男人的大笑，小猫慢慢回过神来，很难说这只猫到底在干什么。2023年，一段标题为"监控真实拍到哥布林"的片段引得无数人瞠目结舌。就在刚刚，小狗正对着镜头右侧狂吠，只听昏暗的镜头竟传来阵阵异响，感应到嘈杂声的监控开始缓缓聚焦。可就在这时，伴随着小狗的吼叫，一头不知名的尸体正以极快的速度往前狂奔，它在躲入拐角的同时消失不见。此类视频多为伪造乌龙，请理性观看。